大家好，现在可能大家一打开电视会看到一个消息，便是中国跟印度在边境干起来了，他们两方啊干起来了，互有死伤。根据最新的消息，印度军队承认现在至少有20人死亡，20个军人死亡。印度也有消息称。中国有43人死伤，当然中国方面并没有公布他的死亡消息，死亡数字啊，是什么个过程呢？16日晚上，就夜里，印度军队跨过拉达克和那个阿克塞钦军事分界线。去干扰了一个中国的施工队，因为印度说呢，中国政府单方面妄图改变这个现状，因为中国在施工嘛。印度说这个阿克塞钦是他的。好，那天晚上，印度一队人马就冲过分界线，把这个中国的施工队吧，帐篷啊，还有什么设备啊，给骚扰了，给打了，然后随后中国军队就过来了，随即发生械斗，是晚上。现在至少印度方面公布有20人死亡，中国是，就印度也猜测啊，中国大概是43人死伤，数字还在不断的增加，不得了。现在我发现闹大了，闹大了，得要打了，要打了！有人大声开，你什么想法？打，必须要打！我说过，战争才能考验到底是你中国军队行还是印度军队行。你到底你们那个阅兵啊，吹的那样，到底行不行？是骡子是马？拿出来溜溜，这他妈这世界就是这样嘛，说白了，打一仗，赶快打！习近平迫切需要一场战争呐，我能感觉到，怪不得前两天《人民日报》对美国放软话了。本周三就明天吧，中国的前外交部长吧，杨洁篪。要在夏威夷的军事基地和中国和美国的叫国务卿蓬佩奥见面。我现在想了想，我猜测啊，在这个见面的过程中，习近平肯定想知道，他要探一探美国的口风，因为习近平认为要跟印度干一仗。所以他肯定要跟美国大哥说一声呐、美国毕竟是世界的老大，就跟1979年邓小平打越南的呢，那也是邓小平先跟美国总统说一声，说我们要打越南了，先提前告诉一下美国啊。这一回呢，我看看杨洁篪应该是会跟美国蓬佩奥说一下，我们可能要跟印度干一仗了。好的。印度方面，我看看网上推特啊，群情激愤；中国那边呢，我微博啊也是群情激愤，就开始要干了。因为中国跟印度都是人口世界最多的吧，土地也很大，印度有300多万，中国有900多万。武器呢，基本上都是购买苏联的，就俄罗斯的，中国也是嘛。但美国的印度还有一些是购买美国的，打。就是说我个人有什么看法？我个人没什么看法，我就想通过这场战争，我想看看到底你习近平这个军队行不行？包括莫迪啊，包括印度那个军队啊，因为我想看看他们这到底战斗力行不行。是不是？
搞不好一打出个新中国，真的，赶快跟印度打。我说过，如果中国打台湾，那中国马上就自由了。中国打印度，我觉得可能不一定能自由啊，但是说不定呢，能打出个新中国，说不定。这双方呢，在过去四五十年啊，双方就没有过士兵死亡。结果就在昨天晚上，大规模死伤。在这几十年过程中呢，他们边界冲突啊，基本上是推搡、肢体冲突，然后，了不起拿扔石头，或者飞踹，或者就打架吧。绝对不会使用开火，绝对不会开枪啊，不会的。但是这一回呢，印度方报告说呢，没有使用开枪，没有开枪，no fire。但是依然使用械斗了，械斗了。他在晚上啊，高原，你想想高原，山坡上很陡峭啊，它是个河谷，然后两帮人。我认为这个冲突的话，既然印度，最新的消息死了20个人，伤了至少100个人，那么它的规模啊，至少是双方的规模人数在500人以上，双方兵力啊，至少是500人在打群架进行，基本就是往死里面干的，毫无疑问的，绝对是往死里面干的。因为这人数已经，印度公布的自己已经有20个人死，中国可能我认为应该是20人左右吧，也是同样的数字，应该是或者30人，干，没什么好说的。我说啊，印度你也要干，真的。还有人问我说这领土问题到底谁说的对呀？我告诉你，我也不知道谁说的对。中国是以传统分界线，他认为那个传统分界线为标准，但是印度以麦克马洪线，印度是以什么呢？是以英国人画的那个分界线为准，因为印度以前是英国殖民地嘛，等到印度独立了，印度就觉得自己是那个殖民体系的继承者。再加上印度，他也想在南亚做老大嘛，所以他也想干一仗。我觉得非常好，非常好，打，没什么好说的。我直接上网看了看，就在这2天啊，这1、2个月吧，双方的重装备都已经布置在前线了，往前线运了。双方的重装备啊，包括中国的空军也开始进入那个地方。印度呢，印度就就近嘛，因为印度它是有地，它离那个分界线很近的。印度它的空军也开始大兵压境了，据说印度在边界囤积了20万兵马，干呐！我操！我说他妈的，你想想，这不干能行呐？但那边主要是在山地，喜马拉雅山，海军估计没法干，那只能陆军跟空军了。中国那个歼22不歼20嘛，我就很想知道共产党里的歼20到底有没有用？打一仗，到底因为印度买的防空系统是从俄罗斯买的。大概是 S400吧，还是S300？我想知道打的时候到底能不能发现的歼20，赶快打，赶快打！包括他的空军，就中国空军，他还有运输机嘛，他是叫运20什么的，因为它是个高原地区。我很想知道中国这些军事装备，它在高原地区的作战能力到底怎么样？那边海拔都是4000多米高，正常人啊，不要说打架了，高原地区正常人，你就跑一下，跑个100米，基本你就内瘫了。因为那高原他妈它缺氧，它有高原反应，
你不真的不要说打架了，这真的是跑个100米跑不了，更别说战争。那士兵的话，他很难的。我觉得中国，因为中国它大量的人口啊，它不是高原地区的人口，它没法适应嘛。印度呢，它许多地方呢，它也不是说都高原啊。印度它地也很平，因为印度人主要是在平原嘛，印度河流域。他有没有这个？也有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们要看看他到底干起来怎么打，怎么打。中国的已经从根据最新消息，已经从湖南调空军了，青海啊，包括新疆啊，都已经开始调陆军进入那个西藏了，进入那个前线打。好消息，好消息。打，怎 么一听，我操！我告诉大家一句名言：战争得来自由。二战的时候，日本、德国他们是怎么有自由的？打了吗？美国打败了他们了。战争得来自由。你再想想，西欧为什么他们有自由啊？不就是战争吗？我想一想，美国为什么要有自由啊？独立战争打的，你不打仗你能行呐？残酷的真相。拜拜。